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医贤观》。人呢肯定会有的一件事情就是腰酸背痛。那为什么人一定会有腰酸背痛？就是跟我们脊椎的结构有关系啊。因为这个骨头是让我们可以挺立的这样的一个支撑啊，就是脊椎骨。但是脊椎骨里面同时有我们的神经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啊，所以脊髓神经在这个位置，所以脊髓神经就等于在我们的一个脊椎骨旁边这个地方，后面这个地方。所以当脊椎骨有一些什么退化的变化，或者是椎间盘有些什么样的一个突出，或者是周边整个的一个脊椎骨它的一个位置的一个改变的一个状况的时候，当然都会引起神经的刺激，当然就会产生出腰酸背痛。所以人啊，几乎很难不腰酸背痛的。背后道理就是这样。但是腰酸背痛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其实最多的是因为肌肉的关系啊。也就是因为我们长久姿势不对所造成的一个影响的时候，肌肉的一个疼痛是最多腰酸背痛的原因啊。所以我们要平常姿势做正确，这个有正确的一个姿势的时候，这个对于产生出这样的一个肌肉过度的一个伤害的一个情形就会降低啊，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当然也有一些是退化的一个问题，或者是椎间盘的一个问题啊，这个临床的医师会做一些鉴别诊断。但是大家也不要先想到就是背痛，马上就联想到就是椎间盘的一个问题啊。我们譬如说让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脊椎骨，一个一个的脊椎骨长相都是这么样的。精巧，那每个地方有它对应的，你看这里有凹下来的地方，这里也有凹下来，所以这个等于跟底下的这个相对应的地方啊，它就用这样的一个卡榫，让它的一个稳定度可以先第一步达到这样的一个骨骼对骨骼相对有这样的一个对应的一个关系的时候，达到初步的一个稳定啊，这非常重要。但是也因为这样的位置，有时候磨损的一个结果，每个关节面都有2个面关节，这一个关节，这个脊椎骨这个关节，脊椎骨跟底下这个脊椎骨这2个相交界，这个就叫做面关节。面关节这有时候退化的结果也会产生出疼痛。关节炎、面关节炎也可能产生出腰酸背痛的一个状况的时候，临床的医师啊，他就会做，有时候必要的时候做一个鉴别诊断，也就是局部在这个影像的一个导引之下，在这个地方打下那样的一个止痛药，那结果发现它就比较不痛的时候，这个就是面关节的问题，而未必是椎间盘的一个问题啊。所以背后的这个腰酸背痛背后的一些原因呢，确实啊五花八门、琳琅满目啊，一定要去寻找它真正的一个原因，对症下药，当然这个疼痛才有办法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好，脊椎骨啊一个一个堆积而成啊，很多地方也是啊，一片一片堆积而成，一块一块，或者是一个结构、一个单位、一个单位堆积而成。譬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给大家看，这是在建造这个澳洲的雪梨的这个跨海港的、跨海的那样的一个大桥的时候，大家看到这个结构竟然是这么复杂，这2个要对应过去，要接得正好。这也实在让人家叹为观止，所以有一位画家，他就在这样的一个施工的过程中啊，他很有兴趣就把它琢磨画下来。这位是一个女画家，叫格丽斯·科辛科·史密斯这个20世纪的澳洲的女画家，用这样的，你看看她慢慢的就逐渐接近来完成的一个状况这个底下还有一般的一个住家在那个时代的一个场景但是更重要就是彰显整个的一个过程面其实是很重要，不只是完工很重要，在过程中那一份的一个艰辛那一份的一个科技的进步也是让人家要留下深刻的印象。所以风景画里面都是把这一份的一个这个力道也可以去呈现出来之后，达到的效果也蛮好。所以风景画绝对不是大家想象说只是把风景画出来而已。譬如说像这样的一个风景画，大家看到就是风景画，就有河流，阿姆斯特丹的这个画家是17世纪杨范德尔海登这个荷兰的一位画家。
他画的就是你可以看得到这个运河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啊，然后这个树木的背后啊，就有这样的一个建筑物啊，这个建筑物代表的有些是宗教的一个意涵，或者是当时建筑的那样的一个特殊的一个形式，我们可以看得清楚，但是它又不直接跟你画出那样的一个整个的一个精准的一个外貌出来，前面还有一个树稍微挡住，可是呈现出来的这个隐约之中，我们也可以捕捉得到那个建筑的一个精美古典。好，这个背后还很重要的就是人呢，像在这样的一个位置我们把这里这个位置稍微放大给大家看。你看女生在那个地方要打扫家庭完以后，这个水她从这里取水，也要从这里把水弄到河流来，所以河流在那个地方承载着许多卫生条件的可能造成的一个影响所以下水道能不能铺设的一个范围广，是现代之所以能让一个城市养活这么多人，让这么多人可以在那里安居乐业，非常重要的因素那时候没有下水道，水就是哪有，就是水道而已没有下水道，没有污水处理的那样的一个位置所以大家就可想而知，那时候的人他要生病，他的一个可能性绝对是比现代人大的很多。这是上面运河上面的一个小桥，你看这个有个小朋友背着这样的一个袋子然后要过桥去的一个状况，所以点点滴滴之间就把那样的一个生活面让大家可以感受得更加深刻好，大家想说他画的既然是阿姆斯特丹这样的一个位置一定是这个城镇的情形，大概就是这样子其实这里面也有乡愁什么乡愁意思就是说这是真正的他画的那个位置的图另外一幅画的是真正的那个位置图是这样子，跟这里显然有一点点不太相同。这样的一个尖塔在这里是没有的，所以这个尖塔是从何而来？怎么会刚刚没有这个地方会有？这是他的故乡他把他故乡的那个代表着宗教、代表着那一份的一个思念，化为融入那个地方的一个场景所以风景画里面也有思乡的情愁在那样的一个位置当然这经过考证以后，我们就更能够了解这个画家的那份的一个心好，我们看得到那个水这个非常重要。阿姆斯特丹这个睡觉的时候，如果有一点点鼾声、水声好像就是类似水在那个地方不通的一个结果造成的一个影响，我们会做睡眠多项生理的检查，譬如说有脑波、有呼吸、口鼻呼吸的呼吸量、有胸膛的一个起伏量，当然血压、心跳氧气含氧量等等，这个都会测。但是这个相对很复杂，要睡在医院，肯定大家睡不好，所以也有居家睡眠检测这样的情形那有一位病人做了居家睡眠检测，这是被太太压着来的意思可以看得到他的一个血氧浓度会掉的一个情形非常厉害，然后心跳速度会随着血氧浓度下降上升的情形很明显，一个晚上有超过100次的那样的一个氧气不够的一个状况，这就是呼吸中止终止睡眠的一个症候群可以看得到那个背后就是代表我们的呼吸道随着年龄或者是某一些结构的异常，它可能会阻塞，所以给它正压呼吸器是有帮忙。但是背后如果有一些可以矫正的因素，这要先矫正。这个病人原来就是有鼻中隔弯曲所以鼻中隔弯曲造成他晚上睡觉的时候，你看会吐泡沫的一个状况，然后这个是鼻中隔弯曲，给它矫正以后，泡沫就减少很多。然后因为这个背后面还有这个悬雍垂啦、软腭这方面松软的一个问题，所以耳鼻喉科再把那个地方做一些这个稍微整理成型术，再给它做完以后，大家也可以看到呼吸的情形变成这样子，可以安眠，可以睡觉，睡得很好，因为还年轻这个睡眠如果不好的情形，这长久影响心脏呼吸是非常厉害，所以有这方面的问题，还是要请耳鼻喉科专家看一看。感谢收看。